和表姐逛街，80岁老头在我俩面前摔得口吐白沫。表姐说这老不死的演技真好，肯定是讹人。我把老人送到医院，还自掏腰包付了医药费。后来得知老人是首富，他认我当孙女，给了我10亿做嫁妆。婚礼当天，我被陷入癫狂的表姐泼了一身汽油，一把火给我烧死了，而后表姐也跳楼自尽。重生后，表姐先我一步上前搀扶了老人，还甜甜的叫了一声爷爷。我知道他也重生了。老人摔倒那天穿的是洗得发白的军大衣，手里握着的拐棍早已包了浆，他腿脚不便，看上去穷困潦倒。路人见他倒在地上口吐白沫，都避之不及。毕竟这年头，网上隔三差五爆出老人专门假摔讹人，谁敢扶？这就是我上一世看到的画面，如今也是分毫不差。表姐一把将我推倒在地，然后冲过去扶起老人。爷爷，您没事吧？表姐的声音柔得能挤出水来。我带您去医院吧，您叫我小薇就行。老人劫后余生般松了口气，谢谢你啊，姑娘。表姐笑着点头，一边恶毒地剜了我一眼。助人为乐是我的天性，我可不像某些人冷漠至极，为了不服您甚至假装摔倒。我呆呆地站在原地，老人回头，我们的视线在空中交汇。老人摇头叹气，拍了拍表姐的手，姑娘，现在像你这样热心肠的年轻人可不多了。而后表姐一脸倨傲地带着老人扬长而去。擦肩而过的时候，我听到她对我不屑的冷笑一声，叶禅，你就不配和我争。我知道刘薇一定也重生了，毕竟上一世当首富姚崇山收我为孙女的时候，刘薇就气得咬牙切齿，怒骂我，你明知道她是首富为什么不告诉我，为什么不让我去扶她，你这个贱人。我百口莫辩，起初是真不知道这事，而且姚崇山素来作风低调，言语古稀的他已经半隐退了，现在姚氏企业都是他儿子执掌大权。后来我有了钱，也经常贴补表姐一家，可他们完全不领情，姨妈甚至指着鼻子骂我，说我抢刘薇一夜暴富的机会，骂我不要脸。所谓生米恩，斗米仇，我对他们越好，他们越记恨我，恨不得抽我的筋，扒我的皮。没办法，我因为父母早亡，从小就是靠姨妈家生活的。虽然姨妈一直骂我赔钱货，逼我退学去打工，给表弟攒钱买房，但我始终顾念那点恩情，对他们百依百顺。可最后，我还是在婚礼上惨死在刘薇的手中，因为那时候的刘薇已经精神失常，她行为完全不受控，却依然不忘恨我。重活一世，我看着远去的刘薇，心中冷笑。既然这么想要首富孙女的身份，那我便双手奉上，希望这泼天的富贵你能接住。我回了姨妈家，刚一进门就被打了一巴掌。姨妈骂道：“赔钱货，你又去哪浪了？不知道早点回家做饭。”我逆来顺受地点点头，撸起袖子去厨房做饭。表弟坐在客厅里，一边打游戏一边大声骂人，见我进来便故意踢了我一脚。都是你这个丧门星进家门了，才害我没拿到 MVP。我吃痛的揉了揉腿，赶紧去厨房了。上一世，直到我去了姚家，姨妈一家子对我的脸色才稍微好了一些，但那也是每次冲我要钱的时候。后来他们被养大了胃口，而只要我稍有犹疑，他们就会对我破口大骂。这一世，我决定好好报复姨妈家。既然我的人生主导权回到了我的手中，我就不能再错过。刘薇踩着高跟鞋的声音响起，她一回来就无比兴奋地宣告了自己结识姚崇山的喜讯。接着，她找到厨房里满身油污的我，趾高气扬道：“叶禅，你的好日子来了。”我假装茫然地看着她：“啥好日子啊，姐？”刘薇眯起眼，仔细地盯着我的眼睛，片刻后忽然放松下来，估计是以为我没有重生。呵呵，你知道今天我救那老头是谁吗？不知道，他可是首富，姚氏企业的掌舵人姚崇山。我又是佯装惊讶地张大了嘴，演技堪比奥斯卡影后。刘薇很满意我的表情，现在你后悔没扶他了吧？告诉你，姚崇山现在要收我当孙女，还要把我接到姚家去住。而你的好日子就是他允许我带一个贴身侍女回去，这可是普通人削尖了脑袋也得不到的机会。别说我不照顾你，赶紧感谢我吧。刘薇这么做，无非就是为了让我亲眼看着他步入富贵，想让我嫉妒罢了。当然，或许他也想试探试探我，毕竟上一世进入姚家的是我，这一世他偷梁换柱，把我带在身边才好控制我。我心里冷笑，本想开口拒绝，可转念一想，这何尝不是个彻底击碎刘薇美梦，同时报复姚家的机会呢？我露出狂喜的表情，点点头。表姐，我愿意，快带我去吧，我给你做牛做马呀。姚家人隔天就派司机把我们接过去了。我知道刘薇还对我有所试探，于是当车开进那大的跟球场似的豪华庭院时，我嘴巴张得老大，东看西看，仿佛刘姥姥进大观园。刘薇满意且不屑地说：“真是没见过世面，这才哪到哪，一会儿你会发现我住的地方就是公主的宫殿。”我赶紧猛地点头，伸手擦了擦口水。我越蠢越不上台面，刘薇就越放心。下了车，姚崇山拄着拐杖亲自来接，他身后还站着长子和儿媳，还有唯一的孙子姚世文。一家人都穿着考究，可他们看人的眼睛总透着一股子阴森，让人不舒服。刘薇下了车，甜甜的凑过去喊：“爷爷，薇薇来了。”姚崇山满意地点点头，目光移向了站在后面假装畏畏缩缩的我。刘薇见状解释：“爷爷，她是我一个远房亲戚，想进来给我当侍女，而且她昨天没有扶你，我已经批评过她做人不能太冷血了，你就给她的机会，让她来赎罪吧。”好家伙，居然用上赎罪这个字眼。我低头假装羞愧，实则是在拼命忍笑。姚崇山不再看我，苍老而深邃的眼睛又放在刘薇脸上，低声道：“可以，不过你这个名字不好，薇薇不好，以后来了姚家就要改名叫姚芊芊吧。”刘薇喜出望外，以为这是姚崇山要把她纳入族谱的意思。谢谢爷爷，姚芊芊我很喜欢，以后我就是姚芊芊。姚崇山满意点头，转身准备进入庄园，而刘薇也赶紧谄媚地搀扶着他的手臂，跟着他走进去。我跟在他们后面，看着刘薇的背影，为他默哀三秒。此刻他像一只兴奋的小鸟，似乎还不知道接下来他要面对的是什么。一进屋，刘薇就被姚家的佣人吴妈领到了她的闺房，我也跟着去看了，没错，就是上一世我的闺房，设计豪华，但里面过于空洞，没有一点点女孩子温婉雅致的气息，像是客房。吴妈道：“老爷说了，你的房间还没装修好，先暂住在这里，至于佣人，就在我隔壁的佣人房住。”刘薇扬起嘴角，又赶紧拍了我一下：“记住了吗？以后你就跟吴妈好好学规矩，然后伺候我。”我规规矩矩的点头，拖着行李箱跟吴妈走了。
佣人的房间在一层，姚家其他人都住在二层或者三层。我换上佣人的衣服出来时，刘威也刚换好衣服下来。他穿着一身高定粉色淑女裙，脖子上戴着一串镶满钻石的项链，手腕上的手表价值40多万。他得意洋洋地看了我一眼，笑道：叶禅，这身衣服很适合你。而我假装看呆了，表姐，你也太美了吧。刘威被我捧得飘飘然。这时候姚崇山的儿媳，也就是姚夫人忽然招手：芊芊，你过来。刘威看他拿着一个精致的盒子，以为是姚夫人要给他礼物，屁颠颠的就过去了。我跟着过去，一看那盒子，我就知道里面是什么了。打开，一双璀璨夺目的水晶鞋静静地躺在黑丝绒布面上，瞬间把人的瞳孔都照亮了。刘威看呆了，这是给我的吗？姚夫人平静地看着他，只穿一下吧。刘威兴奋极了，赶紧脱下拖鞋就把脚往里伸，可他穿着穿着就开始皱眉。水晶鞋为了加固鞋型，质地比寻常鞋坚硬，刘威的脚后跟卡不进去。姚夫人淡淡地看着他，怎么了？啊，阿姨，这双鞋有点小，我38的脚。刘威悻悻地看了他一眼。姚夫人脸色微变，眼睛里忽然划过一丝鬼光，但声音倒是一如刚才那样平静。这样啊，那你先上楼吧。好的。我看得出来，刘威是真挺喜欢那双水晶鞋的，只不过他更喜欢金银珠宝以及银行卡上多了好几个零的余额。姚崇山出手阔绰，第二天就给他买了一辆奔驰，还给了他100万当零花钱。而且不论他得到什么，都要兴奋地在我面前炫耀一番，似乎是生怕看不到我露出羡慕的眼神。姚家人开始让刘威学习插花、茶道、小提琴、钢琴和法语，这些都是名门闺秀必备的社交基础，但刘威完全对学习没兴趣，他只想花钱。然而他不知道，上一世的我就经历了这些。私教老师是姚先生和姚夫人安排的人，每次他上完课都要把刘威的表现进行上报。现在正在上小提琴课，刘威不耐烦地在琴房拉琴。我站在角落里安静地等他，但耳朵却饱受折磨，因为刘威拉琴的声音像是拉锯子。私教老师不悦，已经指导你四次了还不会，你是不是没有勤加练习？现在姚家人不在，刘威直接翻了个大白眼，你一个穷酸家教敢训斥我？我可是姚家的千金，信不信我一句话就能让你滚蛋？眼瞧着私教老师脸色越来越难看，我无语，真想捂住刘威的嘴。他不知道这个老师是华音大毕业的，而且也是个名门之后，多少富家子弟都请不动他。而这次刘威的态度也彻底惹怒了私教老师，他直接找了姚崇山告状。刘威当时正在做美甲，一听这话就有点慌了，赶紧去找姚崇山。他狡辩还污蔑老师体罚他，私教老师立刻播放录音自证。然而没想到姚崇山居然当着全家人的面把私教老师开除了，他对刘威纵容到了令人啧舌的程度。刘威自己也是受宠若惊，但从此就更是肆无忌惮在这个家里横着走了，甚至他都不把吴妈放在眼里，当面嫌弃吴妈做的饭难吃，还刁难吴妈重做，直到他满意为止。而对于这些，姚家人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似乎压根不在乎。吴妈气冲冲地找我吐槽，我笑着安慰她，真是没法比，什么外面的野丫头，跟芊芊大小姐简直。我眯起眼，歪着头看向吴妈，芊芊大小姐。吴妈意识到说错话，赶紧捂住嘴，但她想想还是要泄愤，于是说，你知道吗，姚家其实真的有个孙女，就叫姚芊芊，只不过她命短死了，要不然姚家哪有这个小贱人的位置。隔天刘威请姨妈和表弟吃饭，我也被刘威带了过去，负责伺候她。姨妈一副穷人翻身的嘴脸，进了酒店包厢后对服务员颐指气使的，服务员不小心把茶水溅到她身上，她反手就是一巴掌打上去。毛手毛脚的贱人，你知道我女儿是谁吗？服务员捂着脸怒道，是谁你也不能无辜打人啊，我要报警。报警？刘威不屑地看了他一眼，把你们老板找来，就说姚崇山的孙女受了委屈，要把这个服务员开除了。这刘威直接把其中一盘子菜丢在刚才那个女服务员脸上，快去啊，一个个当奴才的还敢不听主子的话了，我背景大到吓死你们，今天你们要是逼人抽他一嘴巴就都别干了。那个女服务员立马捂着脸哭了，而包厢里其他几个服务员面面相觑。我实在是心疼人家服务员，忍不住开口，表姐别这样，人家没做错什么，而且你现在身份特殊，在外面还是要注意口碑。刘威瞪了我一眼，快速转过身来，啪给了我一巴掌，用你多嘴，你什么身份，再多话连你一块滚，以后你别想在姚家伺候我。我闭上嘴，心里狂笑不止，因为我刚才用余光看到站在包厢角落的那个服务员正偷偷用手机把眼前的一切给录了下。姨妈不依不饶，刘威一直在闹，表弟则是往嘴里狂炫鲍鱼海参。最后饭店经理出了面赔了几个笑脸，才平息了这件事。饭后姨妈无比自豪地挽着女儿的胳膊，鼻子快要翘到天上，表弟只知道狂吃，走的时候还顺手摸了一下其中一个女服务员。而刘威一脸自鸣得意，仿佛真的觉得姚崇山孙女这个身份牛坏了。上车后刘威给姨妈丢过去一张卡，妈，这卡你先拿着，里面有10万，以后姚崇山给我钱我就再转给你点。姨妈不屑地撇撇嘴，才10万啊。刘威哼笑道，他一共也就给我这么点呀。姨妈收了卡，凑近刘威叮嘱他要好好抱紧姚崇山的大腿，实在不行就勾引他们家孙子，最好能怀上姚家的种。刘威得意道，那是自然，姚家以后的钱都是我的，你们就等着吧。我把头靠在窗边假寐，听着这对奇葩母女的污言秽语，觉得自己耳朵都脏了。回到姚家已经是晚上了，我伺候完刘威洗脚就赶紧回了房间去读书。我是 A 大法律系的学生，目前大四在读。上一世我原本的计划就是毕业后考到初级律师资格证，然后去事务所实习，但服了姚崇山之后，他就逼我退学，让我进姚氏实习。我知道姚崇山一心想让孙子姚世文继承产业，所以虽然姚世文只比我大3岁，却已经成了姚氏旗下一家重工的总裁。他相貌英俊不凡，刘威一看到他就陶醉不已，而姚世文也总是一脸温和地抚摸刘威的头，说，芊芊，哥哥最疼你了。刘威心花怒放，也开始恃宠而骄。有一个雨夜，我看到他借口怕打雷，求着跟姚世文一起睡，而姚世文则是一脸宠溺地把他领进了房间，似乎丝毫不觉得这样不妥。我看着这一切笑而不语，转头去挑灯夜读。学了一晚上我累得不行，第二天早上还要打起精神去上课。
我跟刘威说了这事，刘威鄙夷的打量了我一番。你死读书能有什么用？你将来一年挣的钱肯定还没我一天的零花钱多，还不如好好伺候我，说不定以后我开心了赏你点钱。我忍不住笑了下，表姐，现在好多人挑住家保姆都要有大学文凭的，我马上就毕业了，你现在可是姚家的人，要是你表妹连大学文凭都没有，姚家人会看不起你吧？只要一沾到姚家人三个字，刘威就会摆正自己现在的位置，而我这话正中他的心。刘威不耐烦摆摆手，也对，你都一无是处了，要是连个大学文凭都没有就丢死人了，赶紧滚吧。我对他再三感谢，赶紧上学去了。只要他不用什么下三滥的手段干涉我读书，我就毫无顾忌了。毕竟上一世我常年寄住在刘家，刘威对我处处嫉妒。我成绩好，他就晚上偷偷给我实力下药，让我在第二天考试的时候发挥失常。我被老师表扬，他就四处宣扬我是老师的狗腿子，让同学孤立我。总之，刘威就是处处见不得我好。在学校的时候，我看到一条新闻被顶上了热搜，姚家孙女姚芊芊公然刁难服务员。下面就是那条隐秘拍摄的视频，视频中的刘威霸道张狂，那张咄咄逼人的脸惹人生厌，底下评论清一色都是骂的。我放学后回到姚家，一进门就看到刘威正在客厅里哭，姚崇山面色不悦，爷爷，都是他们先刁难我的，他们把茶水泼到我妈身上，还出言侮辱我。刘威一边哭一边解释，见我回来，他赶紧抓着我把我拉过来，他也在场的，他可以作证。姚崇山锐利的眼睛看向我，是这样吗？我一下就知道是什么情况，用一副木讷的表情地点点头。姚崇山沉默了半晌，但道，下不为例，你现在可是我姚崇山的孙女，不能再有这样有失文雅的举动，新闻我会派人压下去的，你回去吧。刘威如临大赦般的松了口气，谢谢爷爷。而后他快速上楼，并给了我一个眼神。我跟着上去，一关上门，刘威便不装了，切，老东西装什么装，有钱人哪个不是这副做派。我没说话，淡定地看着他。接着刘威手机响了，他笑眯眯地接起，那是他新勾搭的男人，现在他身价大涨，身边的男人也上一个档次。姚世文并没有碰他，只把他当妹妹，他不满，私下联系了不少富二代，我知道他今晚要去约会了，我要出去一趟，你记得给我打掩护。刘威一边涂口红一边说。我茫然地看着他，怎么打掩护？毕竟姚家有门禁，不允许他半夜出门，而且他现在还穿着满是闪闪塑料亮片的吊带短裙，腿上一条黑色镂空渔网袜。刘威皱眉骂我，猪脑子啊你，你就躺我床上假装睡觉，等我回来再给你调换。说完他一个转身顺着二楼的管道翻了下去。不得不说刘威是真的蠢，他在蹦迪的时候玩得太开，和一个男的直接当众亲吻。由于上次他在公共场合自称是首富孙女姚芊芊，被人拍了下来，现在已经有不少人认出了他，给他拍了照。刘威丝毫不介意，一直玩到凌晨两点才回家，这张照片一下子就传到了姚崇山手机里。然而他没有骂刘威，仍然只有一句，不管花多少钱把消息压下去。刘威从容自若地回了卧房，见我还乖乖守在他房间，眼皮困到睁不开，他满意点头，然后一副大发慈悲的模样，让我睡在他屋里的地板上。行了，你现在下去别人该起疑了，就睡我地板上吧。我点头，困得不行，直接打起了呼噜。刘威洗漱完见我呼吸悠长而平稳，以为我睡着了，冷笑一声，叶禅，真没想到你上一世在姚家过着这么舒坦的日子，不过现在这些都是我的了，我猜姚崇山肯定更喜欢我当他孙女，这辈子你也只配给我当丫鬟。说完他翻身上床睡觉，而我倏地睁开眼，眼底一片清明，我知道那个可怕的日子快要来了。这天早上刘威照常起床，衣衫不整的下楼打算吃早饭，然而餐桌上什么都没有。他皱眉吼了一声，吴妈，你睡死了吗？早饭呢？然而他话音刚落，从一层休息室走出来了一拨人，这些都是家里的佣人，他们手里拿着绳子、锁链等堪比刑具的东西。姚夫人冷冷地走到他面前，见了姚夫人，刘威才稍微收敛一些，捏着嗓子道，妈，你大早上的火气这么重干嘛？姚夫人淡道，平时让你八点钟必须起床收拾整齐，你却这副邋遢样。刘威不屑道，我太累了吗？晚起一点有什么关系？姚夫人点点头，转身就走，之前说给你装修的新卧室你可以住进去了。真的吗？刘威兴奋起来，跟在他身后嚷道，还有水晶鞋，妈妈你给我改好尺寸了吗？我看到姚夫人嘴角弯起一个冷笑，当然了，你会穿进去的。我心里一阵莫名的紧张，这种情绪在看到姚夫人领着他走到地下室的时候达到了最高点。终于来了，地下室的门被缓缓打开，刘威一脸困惑地走了进去。下一秒他看到了令他终生难忘的画面，阴暗冰冷的地下室中间放着一个水晶棺材，里面躺着一个洋娃娃般精致的少女，而那个少女的面容和他有着七八分相似。刘威吓得一哆嗦，妈，这是什么？是死人，从今以后这里就是你唯一的卧室，没有我的命令你不能出来。姚夫人淡道，不，不可能，我怎么能和死人睡在一起啊？刘威尖叫起来，可下一秒一个佣人就上去猛地抽了他两巴掌，另外两个佣人一左一右攥住他的胳膊，用绳子把他捆绑起来。姚夫人转身到他面前，你在说什么呀？你可是姚芊芊啊，你要睡在这里的。刘威还在挣扎，别，妈妈别这样，我会好好好听话的，我以后早点起床，别让我跟一个死人待在一起。可姚夫人只是冷笑，芊芊，你是个乖孩子，你知道怎么讨妈妈欢心，所以乖一点吧。刘威不服骂道，乖你爹乖，我要找爷爷，爷爷最疼我了，你这个恶毒的死女人，要是爷爷知道你这么对我，肯定会打死你。这时候吴妈上前又狠狠打了刘威肚子一拳，差点把刘威打吐了。姚夫人冷冷丢下一句，明天开始照着计划进行，接着她转身出门，命令佣人把门从外面锁住。刘威恐慌地瞪大了眼，他看向站在佣人身后的我，拼命喊我向我求救，而我垂眸视而不见，被佣人们带了出来。紧闭的门扉后传来刘威撕心裂肺的哭嚎，他用力地撞着门，可门却纹丝不动。姚夫人垂眸看了我一眼，管住你的嘴，否则我让你消失。我乖乖颔首，知道的，夫人，我什么都没看见，而且芊芊小姐应该时刻待在自己的房间里，我会严加看管她的。姚夫人满意点头，转身带人走了。等他们走后，我站在这个密室的门口，发出一阵狂笑。刘威啊刘威，你不是羡慕我吗？不是做梦都想抢走我的生活吗？现在你如愿了，你用你的作死换来了姚家最阴暗的秘密，和尸体待在一起。
这才哪到哪呀，刘威，他们还得给你整容，整成一比一的姚芊芊的模样呢。上一世我刚进入姚崇山家，就得到了一个下马威。当时我本来也准备继续考证，可姚崇山非让我直接去姚氏企业实习。与此同时，我得知了一个秘密，姚家原本有个小孙女姚芊芊，因为叛逆和赌气跟未婚夫吵架提分手，然后提前回了国。结果她在醉酒的时候被一个小混混欺负，等她反应过来的时候已经怀了孕，一时想不开就喝农药死了。但姚家人一直对外封锁这个消息，只说姚芊芊去了国外，而我就成了姚芊芊的替代品。恐怖的是，我进入姚家的第一天就被带到了地下室，而这个冷得像冰库一样的地方存放着姚芊芊完整的尸体。姚家人居然都有奇怪的癖好，他们舍不得最心疼的孙女、女儿、妹妹，所以把姚芊芊存放在地下室里，掏空了内脏，表面涂抹蜂蜡，将姚芊芊当成人偶一样保存起来。我又记得当时姚崇山看着被吓到腿软的我，笑得意味深长，芊芊，以后你就要学着好好变成真正的芊芊。他从不叫我的本名，只叫我芊芊。我惊恐的想要拒绝，却被他带来的人打了一顿，然后关了禁闭，和一具尸体共处一室，恐惧蔓延到了全身，我只能蜷缩在角落，根本闭不了眼。其实姚芊芊和我年纪相同，长得和我挺像，就是身高比我稍微矮一点。成了他的替代品之后，姚崇山甚至要求我复刻他肩上的那道疤。对，姚芊芊自小肩上就有一块疤，是小时候被水烫的，长大后那里已经增生，变成扭曲球结的褐色肉块。虽然姚芊芊做了整形修复，但那里始终有个不深不浅的印记。上一世我为了避免这一遭，跪在地上苦苦哀求，可我头都磕破了也没用，滚烫的水淋在我肩上，伴随着滋滋的声音，那是我一辈子的心理阴影。我被烫得昏死过去，醒来之后住了一个月的医院，从此再也不敢用热水洗澡。而对此姚崇山只是冷冷地对医生说，要按照这个形状去整，要和芊芊一模一样，等再过一段时间给他的脸做个微整形，让他彻底变成芊芊。说完姚崇山便拽着自己的电动轮椅走了。整形医生在他身后谄媚的笑，转过脸看向我时仿佛看着待宰的羔羊。至于姚家的其他人更是奇葩至极，姚父暴虐，姚母毒辣，兄长姚世文唯一的爱好就是背地里虐待自己的妹妹，从亲生的到新任的无一幸免。在姚家人看来，我不过是条被他们施舍的狗，所以要处处听命于他们，包括我的饮食，我的习惯都必须完全模仿姚芊芊，否则就是一顿打骂。上一世的我没有自由，完全成了笼中之鸟。这一世我要感谢刘威替我受了罪。刘威被囚禁后，我更加努力读书学习，姚夫人似乎对我印象不错，让我严加看管刘威，表现好给我涨工资。很快吴妈带着人去给刘威实习，我看着他们用刀削去了刘威的脚后跟，然后把他满是鲜血的脚塞进那双水晶鞋里。刘威爆发出杀猪般的惨叫，我要杀了你们，我要报警。我平静地看着他。上一世我唯一幸运的一点就是我的鞋号跟姚芊芊相同，才免了这一遭。姚家人要的是姚芊芊的完美复刻品，怎么能容许她穿不上这双姚芊芊最喜欢的水晶鞋呢？吴妈又打了刘威一顿。叶禅，你这个蠢猪，你看不到我在受折磨吗？你还不去报警？刘威对我破口大骂。而我皱起了眉。表姐，是你说的，姚家可是你的靠山，你要一辈子待在这里，你说的话难道不算数了吗？刘威又气又怕，还想继续骂我，却疼得直接晕了过去。待吴妈走后，被捆住手脚的刘威红着眼瞪我，快去找我妈，让她带人来救我。我笑着摇摇头，她人前显贵，她女儿正在人后受罪呢，估计按照姨妈的性格，就算刘威求着要回去，她也不会同意的。然后我当着她的面拨通了姨妈的电话，刘威看到了希望，立刻喊道，妈，救我，这家人都是疯子，快点救我回家。姨妈那头声音嘈杂，似乎是在搓麻将，她不屑道，矫情什么，刘威你好日子不过呀，他们就是变态你也给我受着，赶紧给我打钱过来。电话被挂断，我看到了刘威绝望的眼神。我笑笑，表姐，为了咱们这个家，你可要挺住啊。接下来刘威经历了整容、被水烫、再整容等一系列操作，已经被折磨得有些不正常了。等他被从地下室放出来的时候，脚上还带着脚镣，如此行动不便也是为了不让他逃走。而我不仅顺利毕业，还提前拿到了初级律师资格证。回到姚家，姚夫人不在，恰好去国外出差的姚世文也刚好回来。刘威像是找到了救命稻草，立刻扑到了姚世文怀里，哥哥救救我，妈妈疯了，让我跟尸体睡在一起。姚世文低头端向着他的脸，然后低声道，晚上到我房间来。刘威眼神一亮，立刻点头。而我站在不远处默默看着这一切，心说刘威今晚可得遭老罪了。到了晚上，刘威果然去了姚世文房间，而我调出监控看着姚世文房间里的现场直播。刘威直接抱住姚世文哀求道，哥哥救救我吧，只要你救我，我什么都能为你做。姚世文捏着刘威的下巴摩擦着，低头看他，像，越来越像了。他说着脸上露出了一个阴冷至极的变态笑容，下一秒他快速在刘威脖子上套了一个带狗链子的项圈。刘威的表情瞬间凝固了，惨叫声四起，偌大的房子其实都不隔音，可没有人理会他的惨叫。姚世文让他跪在地上学狗叫，然后狠狠地踩踏着他的头。我平静地看着实时监控的画面，姚世文是个变态，以前就虐待姚芊芊，他把姚芊芊当狗，以驯服他为乐，而姚先生和姚太太根本不管儿子的暴行。很快我拿着我的律师证进入律所，加上我和姚太太相熟，姚氏开始聘请我做法律顾问。前世姚崇山注意到我的变化，加上我的业务能力超群，他除了让我做法律顾问，还让我做他的秘书。也是在那时候，我了解了不少姚氏集团的内幕，包括集团洗钱的渠道、偷税漏税的具体数目，以及在海外进行不法交易的全部记录。这些我上一世都悄悄备份到了自己的电脑里，只不过这一世要重新取得证据，肯定要费一番功夫。而刘威就很惨了，他被折磨得不成人样，小提琴拉不好一个音就得挨打，倒茶的时候哪怕手被烫红也不能洒一滴。之前因为他被开除的私教回来，上课的时候经常揪着他的头发扇他耳光。与此同时，姚芊芊的未婚夫孟泽凯回来了，这个人也就是上一世我的结婚对象。孟家和姚家是世交，孟泽凯和姚芊芊互为初恋，
如今姚芊芊死了，孟泽凯并不知道这件事，还以为姚芊芊之前只是赌气不理他，提前回了国，直到他见到了微整形后的刘威。刘威现在和姚芊芊几乎是一模一样，他见姚诗文靠不住，便把希望寄托在孟泽凯身上，在见到孟泽凯的时候就扑了过去。可孟泽凯却仿佛见了鬼似的，把他猛地推开。不对，他不是芊芊，他不是芊芊。姚崇山安抚孟泽凯，温言劝道，他怎么不是芊芊呢？你快看，他肩上还有疤痕呢。说着他给了身边保镖一个眼神，保镖心领神会，立刻按住刘威，拉下他的衣服，露出肩上的疤痕。刘威发出一声恐慌的尖叫，孟泽凯直勾勾地盯着那疤痕，却还是满心疑虑。可他不像芊芊回国这么长时间，女大十八变，肯定要变模样的。半夜姚崇山把刘威送到了孟泽凯房间，不出意外刘威又被折磨了。现在刘威肯定满心困惑吧，他怎么会想到上一世那个外表英俊风度翩翩的孟泽凯其实是个人面兽心的家暴男呢？亏得他上一世见我订婚还极度不已，屡次想要勾引孟泽凯，当时孟泽凯不理他，他还以为是我手段高明。其实上一世孟泽凯见到我的时候也是一眼就认出了我不是姚芊芊，可姚崇山为了能跟孟家联姻，硬是让我装失忆瞒天过海。晚上姚崇山把我送进了孟泽凯的房间，然后我就看到了床上一条皮鞭，我被抽得皮开肉绽，拼命求救，可房门上了锁。孟泽凯对我无比暴力，他殴打我，拽着我的头发往墙上磕，说一定是我害死了他的芊芊。如今同样的事转移到了刘威身上，当我穿着职业装回到姚家给姚崇山汇报公司状况时，刘威彻底震惊了。不可能，叶禅，你怎么会？我笑了笑，表姐，让让，我要去见姚老先生了。他看我今时不同往日，于是开始求我带他去见姚崇山。我笑笑应允了，但当我把哭得梨花带雨的他带到姚崇山面前时，姚崇山只是命他跪下，然后掐住他的后脖子，像是在提一只小鸡。与此同时，我听到了我上一世听过的话，芊芊，你别无选择，好好忍耐吧，只要顺利嫁进孟家，爷爷不会亏待你的。哭，呵呵，谁让你当初好心要扶我这个老头子呢？咱们有缘分才成为一家子，你可要作为芊芊好好为咱们姚家尽心尽力啊。之后的一年内，我顺利拿到了姚氏的罪证，我果断辞职准备收网。我接了两起案子，其中一起是指控姚氏集团开展不法交易和偷税漏税，另一起则是杀人案，犯罪的是我的表弟，也就是刘威的亲弟弟。自从刘威进了姚家，姨妈和表弟就变得不可一世，他们疯狂挥霍着刘威给的钱，表弟开始吃喝嫖赌，花天酒地。有一次他在蹦迪场所里喝多了，恍惚之间尾随一个漂亮姑娘进了厕所，想要对人家施暴，结果姑娘奋力反抗，他一时失手把姑娘掐死了。此时我作为律师在室内小有名气，姨妈便找上了我。叶禅，你必须去救你弟弟，肯定是那个小贱人勾引他才出现这个结果的。我已经找上媒体公关，写了稿子给那小骚货泼脏水，到时候大家都知道是他勾引我儿子在先，你赶紧把手上的事儿都推掉，先帮他洗脱罪名。说这话的时候，姨妈漫不经心地玩弄着她新做的指甲。我坐在办公桌后面翻了翻卷宗，轻笑一声，真巧，表弟那个案子我正好接了，不过我接的是原告的委托，我要帮受害者平冤昭雪。我说完，姨妈立刻拍桌子站起来了，叶禅，你别给脸不要脸，你要是敢不给你弟弟办事儿，我就弄死你。听着他的话，我忍不住笑了，哟，你敢在律师事务所跟律师说这话，姨妈，你想被判几年？你，姨妈长红了脸，你这个小贱人，翅膀硬了你就想飞走，看我今天不打死你。他扑过来想要用尖利的指甲抓我，我正准备反击的时候，保安冲进来挡在了我面前。我冷笑，姨妈，我现在已经可以起诉你了，当然如果你继续闹下去，我可以让你这辈子都出不来。姨妈忌惮地看了我一阵，然后转身骂骂咧咧地走了。叶禅，你别得意，我家微微有的是钱，我让他现在就过来平了你这小小律所，让你知道自己惹错了人。我听了这话不禁冷笑，你家微微脚后跟都被削了，他怎么过来？用爬的吗？开庭之前刘威亲自来找我了，现在的他已经完全整成了姚芊芊的模样，只不过他驼着背走路，一瘸一拐，那双眼睛仿佛苍老了十岁，看上去空洞而无神。他望向我，有气无力的怨恨道，叶禅，你要是敢接那个女孩的官司，我就找人杀了你，姚家是你惹不起的，我要想抹除你的痕迹轻而易举，你别忘了我可是姚崇山的孙女，孟家的儿媳，你惹不起。我一边开着录音，一边淡定地喝着柠檬茶，等刘威说完了我才问他，海鲜好吃吗？我话音刚落，就看到对面的刘威浑身一颤，他们明知道你海鲜过敏却逼你吃是吧？对，因为姚芊芊最喜欢吃海鲜的，家里顿顿有鱼有虾，你浑身起疹子呕吐的时候，他们会把海鲜灌进你胃里，对吧？就好像明明知道邪不合脚，却逼着你削足适履，他们时时刻刻监控你，连你的厕所都有监控。敢问姚家上上下下哪个把你当人了？你说要杀了我你能吗？他们让吗？我笑呵呵地看着浑身颤抖的刘威，这一刻我相信他后悔了。刘威身上的名牌也好，奢侈品也好，都是姚芊芊剩下的，当年我在姚家委曲求全，后来也是凭着隐忍和智慧极力研究起姚芊芊的一切，学得惟妙惟肖，才勉强保住了自己的位置。而刘威就不走运了，他没脑子，性格还焦躁，丑闻缠身，姚家人怎么可能喜欢他？听吴妈私下跟我说，姚崇山早就不给他钱了，所以他现在打肿脸充胖子，用的都是贷款，而姨妈根本不知道这件事，还在向他讨要钱财。我关掉录音起身，记得来看庭审，我保证你弟弟会得到应有的惩罚。身后的刘威恶狠狠地看着我，他吼了一声，抬手把桌上的茶杯扫倒在地上。走到不远处的时候，我忽然回了头，看到刘威正在打电话，电话那头应该是姨妈。我看到刘威一脸急躁，妈，你别再跟我要钱了，我现在真的没有。什么跟姚崇山要，你到底能不能体谅我的处境？滚滚滚，都滚，别来烦我。我无声地笑了一下，对于刘威的处境只觉得活该。到了庭审当天，法院外人山人海，刘威被保镖看着，早早地来到了旁听席上。
我瞧着他，25岁的面容憔悴的像40岁，双颊凹陷，头上有好几根明显的白头发，造化弄人。他比起上一世的我要惨得太多。而后，我冷冷地看着站在被告席上的表弟。上一世，这个少年就是不学无术，整天吃喝玩乐。我给他们的钱，大部分也是被他挥霍了。后来我提醒过姨妈几句，却被姨妈怒骂：“你吃我们家这么多年，你弟弟花你点钱怎么了？没良心的白眼狼！”后来我索性不管，但也没怎么给他们钱，表弟才没有走上不归路。但这一世，刘威对他们太过纵容，给的钱越来越多，终于还是把表弟变成了一个彻底的败类。我在法庭上慷慨激昂，刘威请的律师根本招架不住，很快被我打得节节败退。最后，根据我提供的证据，表弟因为故意杀人罪名被判处死刑。落锤宣判的时候，我看到姨妈瘫软在了椅子上，刘威则是直接对我破口大骂，说我毁了他们一家。而我淡定微笑，收拾心情准备下一场。我要彻底掀翻姚崇山这座大山，让姚家的罪行暴露在阳光之下。第二天一大早，我准备打车去法院，楼下恰好停了一辆出租，我看后座放了许多东西，就上副驾去市法院。我说完系上安全带，司机给车上了锁，然后一脚油门踩下去。我这才注意到这个司机戴着口罩和墨镜，从身形上看是个女人。下一秒，我听见了来自驾驶座上刘威阴恻恻的声音：叶禅，我们同归于尽吧。此时车已经以极快的速度开了出去，他闯好几个红灯，吸引了交警的注意力，警车也在后面追赶我们，可刘威死死踩着油门，丝毫没有减速的迹象。我深吸一口气，看着刘威：表姐，你想杀我？为什么不能杀你？我怎么能眼睁睁看着你过上好日子？刘威双眼猩红，发出癫狂的笑声，然后开始喃喃自语：都是错的，只要再重来一次，还回到最开始的时候，我还会让你去扶姚崇山的。妹妹，你可要给点力，多要点钱回来孝敬我呀。此时车已经开到了大桥上，刘威，你别做傻事，我们谈谈。刘威不回话，他发狠地把油门踩到底，车猛然撞向护栏，然后冲破阻碍飞了出去。自由落体的那一刻，我深深呼吸，脑海中出现了幻象。此刻我找的代理律师应该站在法庭上，平静而有力的陈词，一点一点地揭开姚氏的遮羞布。此刻姚崇山应该面色苍白，紧紧握着拐杖，咬牙切齿。其他的姚家人也应该正在筹备跑路，可他们会发现名下资产已经全部被冻结了。此刻孟泽凯也应该正在姚家的地下室，用心如死灰的表情看着他未婚妻的尸体，所以秘密一览无余。除了我刻意隐瞒的那个，当车子沉入水中，我看到刘威露出了疯狂的笑。一切就要结束了，我不慌不忙地掏出口袋中的微型开窗器。刘威瞳孔骤缩，看着我顺利打开了车窗户。是啊，一切就要结束了，等探监的时候我会告诉你个秘密的。我被救上来的时候只受了点轻伤，代理律师把庭审结果告诉我的时候没让我失望。在医院里躺了一段时间，我就去看望监狱里的刘威了。刘威被狱警带出来，他戴着手铐，已经完全受脱了相。见到我的那一刻，他只是麻木地问我：你要告诉我的秘密是什么？我笑了下，身子稍稍前倾，其实我也重生了。我话音一落，刘威就疼得站了起来。我就知道你这个贱人，怪不得你能如鱼得水。他双目猩红地瞪着我，恨不得将我拆吃入腹。你为什么不告诉我？你毁了我的人生，一次又一次，我做鬼都不会放过你的。我冷笑一声，抱着手臂看着他：你难道就不怀疑为什么姚崇山一个身家百亿的富豪会穿得像个捡破烂的人一样在大街上假摔吗？因为一开始他就要给他死去的孙女找替身，那天其实是他当着咱俩的面故意摔的。毕竟咱们长得都像姚芊芊，他一眼就看中了。你以为的巧合，其实都是早有预谋。因为后来我进了姚家，套过姚崇山的话，最开始姚崇山就想选你去当他孙女的。他说因为你看上去虚伪肤浅至极，一定比我更好控制，就算没有夫人那件事，他也有的是办法联系上你，把你带回去，而你一定不会拒绝。所以刘威就算重生一回又能怎么样？你以为你翻得出命运的手掌心吗？闻言刘威惶惶地看着我，许久终于流下泪来。所以我受尽了折磨，最后只换来一场空吗？我看着他笑着摇头。他永远不会知道我在姚家遭受苦难的时候是如何绝处逢生的。我每天都细心擦拭姚芊芊的棺材，哪怕她是一具尸体，我也从不挑剔半句。为了模仿姚芊芊的字迹，我练到骨节弯曲，为了学她拉琴，拉到指腹全被磨破。我受过的苦同样很多，但换来的是姚家人对我越来越不敢小觑。一切都是标好价码的。其实刘威本可以比我幸运，因为他比我长得更像姚芊芊，但凡他稍微察言观色，学会委曲求全，他一定比我活得光鲜。可他蠢就蠢在太自负太大意。上一世即使我有了钱，也一刻不忘提升自己，而他有了钱却照样荒废学业，拿着钱出去挥霍嘚瑟，到处勾搭男人。他的眼界和格局就注定了他的悲剧。最后我告诉他，姨妈疯了，为了报复受害者家属，他拿刀子去捅人，结果进了疯人院。刘威听完只是无力地摆了摆手，说关我屁事。不出意外，他会在监狱里带着病痛了此残生。离开监狱后，我抬手拦了辆出租车，司机问您去哪儿？往前开吧，别回头。